最近山茶花读不懂白玫瑰火爆网络，这首歌的韵律很好听，歌词写的也很棒，让我们先听一下主歌部分。有一个善良纯洁的女孩，在下雪的冬天划亮了火柴，手捧温暖的光向你走来，你怎能轻视她对你的爱。有一个天真浪漫的男孩，用白色衬衫把阳光叫醒来，声音发出在不同的时代，我足与你相配的告白。女孩圆润甜美的音色，再配上浪漫的爱情故事，歌词也写得很有意境和画面感，容易引起共鸣。山茶花读不懂白玫瑰，悲伤的风吹不到南山尾，你羡慕我孤独的纯粹，我羡慕你总会有人陪。这首歌写得很好，借山茶花和白玫瑰比喻恋爱中的一对情侣的互相不理解，人生并没有十全十美，两人多一些理解与宽容，幸福和爱情或许就在眼前。